目前大家在开发就是所谓的身体的体雕的一个市场，好，例如说，因为我们以前常听到你说脸啊会打一些雷射啊、玻尿酸啊、肉毒杆菌这些，那其实目前来说，越来越多人也对身体的这一块觉得需求比较大。那体雕市场的话，大概目前大致的方法可以先分两大类，好，一个就是所谓侵入式的，好，就比较像是我们常听到的一个抽脂的一些手术这样就是的，好。那所谓的非侵入式的话，就是一般大家讲的，不用开刀的一个方法。好，那我们目前来说，大概市场上最近比较流行的几种比较不用开刀的方法，非侵入式的，好，大家可能会有听过，像是所谓的一个冷冻溶脂，好，或者是所谓的一个我们那个 Vela Shape， 有人家叫做什么维拉芭比，好，那另外一个就是另外这个 Ultra Shape。那他们三个虽然原理不太一样，但他们共同的就是他们都是没有伤口、非侵入式的。好，那好处是说，对一些害怕开刀的病人的话，他们可能会想说，这个先非侵入式的，我先来试试看。哦，但他们的话，通常一次的话，效果比较没有那么明显。他们通常都是要做一个疗程。好，那每种方式，它可能疗程会稍微有点不一样。但通常来说，要见到效果，通常都要1-2个月的一个时间，就是会稍微久一点点时间以后，效果才会慢慢出来。所以有的人他如果想要如果一次的话，想要让自己的身材就变得更有曲线哦，那他可能就会做所谓的侵入式的治疗哦，就是一般我们常常讲的抽脂。好，那目前来说，大概抽脂在台湾大概有几个常听到，例如说所谓的传统的抽脂，好，那另外还有水刀抽脂。好，然后还有所谓的雷射溶脂，好，那目前比较新的一个东西叫做微缩抽脂，好，还有脂肪雕刻，这样就是。以前我们所谓的抽脂，我们只是去把深层，好，比较胖的一些脂肪，好，比较堆积的脂肪去把它抽出来。那现在这个脂肪雕刻，它还可以针对一些浅层的一个脂肪去做处理，那可以去帮我们雕塑出一些身体的特别的一些曲线，好，像是有些男生，他可能身体比较不是肌肉并不是那么的一个强壮，那他想要拥有这个胸大肌啊、6块肌，然后像二头肌、三角肌这样的一个曲线，那我们就可以利用脂肪雕刻的方法去把这些曲线雕塑出来。好，那女生的话也是一样，女生有的她喜欢所谓的一个马甲线，好，或者是水蛇腰，或是这个很完美的这个臀线，下半身的一个臀线。好，那解决这个所谓的马鞍臀啊，好，这些也都可以用我们的微缩的脂肪雕刻去帮它达到，这样就是。因为现在当然除了整形外科医师以外，还有其他比较多不同科别的医生，有时候也会进来做抽脂这一块。但是相对来说，当然因为整形外科医师，我们从以前到现在这个经验还是比较多，所以如果有些医师他经验比较不熟练的时候，比较容易会有凹凸不平，或者说其他的一些并发症。通常当然就是说，如果有一些身体有重大的疾病，例如说高血压、心脏病，或是说可能在怀孕的时候，或者说身体有一些过敏免疫反应的话，就比较不建议使用这些东西，对。不然基本上这几种机器，因为非侵入式的话，它安全性其实也都还算蛮高的。就是我们会强调抽脂它不是一个减肥的一个手术，它是一个曲线雕塑的一个手术，所以它真的不会让你的体重有太大的一个差别。所以很多客人他如果是为了要减肥的话，他要做的应该是去运动、去节食，那或者是做减重的手术，但不是来做抽脂的。